你知道吗？当政府官员把这个莫须有的巨额税单是课给老百姓的时候，那这严重的话是会害人家家破人亡的。有一位工程师因为这个有一笔5400万元的巨额税单遭到禁管，流浪海外9年，到现在回来了。就在今年年初的时候，我们曾经跨海跟他采访，一起来看一下。其实解散之后的一年，就是2014年的时候，我才收到了5400万的罚款。原本他自己核定是4600多万，对，但是会计师的计算大概是他大概只有6万多块，就是差距太大了。是用市价去计算期货交易，就是最简单的说法就是，如一个鸡蛋10块钱。你卖出12块，那你是赚2块钱，可是国税局会认为你赚了12块钱。哇！如果你说我杀人的话，会有一个尸体吗？那国税局说我的这个盈利营收，我净赚了好几亿元，那好几亿元在哪里？其实根本没有这一笔钱。我第一年就有打电话给行政执行处的执行官，然后我有请统一期货的营业员去逐条解释，我也提供了我所有的公司的报表，我不只是提供一年的报表，我提供了所有的报表，因为我的公司营收盈利是或是亏损其实我们都很清楚，而且国税局每年应该都有记录吧。那我就是第一年发生，我就让他知道，他应该也知道他拿到的这个税单的数字是错的。如果你今天只是算错60万，那我可以努力一下付出来，可是你算了5400万，就这不是一个正常人可以付的费用。这也比较痛苦，因为我没有办法回来。那我上一次在台北的时候，我的小孩才在念幼稚园，然后今年我小孩要国小毕业，对，就是9年其实很漫长，然后这些时间也不能够再找回来，就每个人成长都只有一次啊，所以就是这个事情剥夺的不只是我的权利，他还剥夺了我家人的这个成长的这些经历。欢迎这位工程师，你终于回来了。对，就这不是一场梦，就是我真的回到台湾来了。对，哇，真的，我真的觉得这9年，这个在海外，您是在哪里呀？这日子要怎么过？我之前是在上海跟香港，然后后来比较多的时间待在上海。对，老师，他的案子终于平反了，我觉得这个，尤其是所有行政官员当中，国税局、财政部真的是非常难搞的一个机关哦。这个怎么会5400万的税，这怎么课出来的？那我记得在今年3月，我们跟您做跨海采访的时候，当时国税局还有回复给我们说，你在逾期之后呢，也都没有来申诉，那所以你的本税是4700万，然后加上700万的罚款滞纳金，所以加起来是5400万。但是你做的是期货，你的赚的金额差价真的有这么多吗？就是我的每一笔的这个交易所得或是损失都会呈现在报表上面。那因为它是用市价来计算，所以才会算出天价，就是这个价格是不正确的。那我已经就像我之前表达的，我们做过很多次的更正，也请交易员去解释过，但是国税局不予采纳。他的认定就是他要用同业获利率来计算，那但是用同业获利率来算的话，每个人都是赚钱的，那我们大家全民一起做期货就赚死了，这个不合理。我跟大家解释一下，就是钟先生他是一个工程师，城市设计的工程师，那因为设计一款这个城市设计给这个统一期货证券来交易哈，那结果每天都有大笔的投资人的进跟出嘛，就像买股票一样。但是现在国税局人员就把这个进跟出全部算成是你的获利，其实它是营业额，但是也不是你的营业额，对不对？那就像你讲的，鸡蛋卖12块，但是你这个10块，你10块进12块卖，那应该用2块钱去课税，譬如说5%、10%这样子，但是
国税局是用12块钱进货价来课税，零成本，竟然可以错9年哦。是。那个国税局他有回复我们说，是在102年结束营业，103年他们有寄税单给你，然后你都没有回应，在7天。跟几天内你也没有去做申诉，以至于说他们在罚你这样。是，但你当时好像很快时间就到上海去工作了。其实我在2008年的时候就因为参加了资策会的一个活动，然后我们在上海有一些业务，那我在2008年之后其实就常住在海外了。然后这个事件发生的时候是2014年，那国税局是先寄了这个他的信函到我已经这个结束营业的公司，可是我的公司已经结束营业了，我就不可能收到这封信哦。对，然后他到最后2014年的时候把一封税单寄到我户籍地，那这个户籍地其实一开始签收的也不是我本人，是我楼下的这个警卫。对，但国税局的认定就是说他认为我已经收到这个通知了，所以他就说因为已经通知你了，然后你没有否认，所以他就是一个事实。是，哇，这真是天差地别。其实他的案例其实是应该是华税改革这一部分啊，对，一个很正面的案例。其实有些案例啊，他都是家破人亡啊，像这个叶阳春啊，他就是给他天价的税，还有简永松啊，如果你进入诉验，然后进入复查诉验行政诉讼，就会垮掉啊。那他要缴一半，现在缴1/3，那你就完了。嗯，那一进去以后，那就是很惨的悲剧。所以，我们台湾必须划税呢，应该要有这个很正确的租税法定主义，然后为人权，应该整个要改，不能够这样继续屠害别人。其实他的案例也很好，因为也有国税局的这个分局长也肯帮忙他，也会计师，还有监察委员。人民其实很苦，人民被这种他自己吹嘘制造的这种税单哦，被压得很惨。对，如果我们这次超征的税哦，有很多是这种莫须有的税单而来哦，那真的是太可怕了。5400万，结果你当初结束清算公司的时候，会计师告诉你只要缴6万块，结果跟国税局诚实报税，结果变成5400万。哇，这如果6万跟5400万，我们的超征是这样来，那多可怕呀！有多少冤案？他们就是用很奇怪的算法，对，他是不算成本，算外面的交易额，对，这个是很乱的。当中还有一位资深会计师也帮你了，帮你再重新再申报补报，就发现你还退税耶，退税1500多块。对对，就是在这案子结束的时候，其实我是有拿到支票的，就是这个1500多块钱的支票，我那年其实是退税的。我可以更正一下，就是我们的税单其实在最后今年结束的时候，我是没有税的这个问题的，因为我的所得并不到200万。那根据规定，就是税法的规定，如果我的税不到200万的话，其实我是没有这个所得税的问题的。他是因为你没有进入他的诉验复查那个程序，所以他等于是你没有申报，先补申报用这个程序啊。所以这个其实要拯救别人，其实也可以找到很好的方法。